吓死！我现在手都是抖的。还有个女的在里边已经不见了，这个男的下去转了一圈，没有找到人。哎呦，抖死了！有人！别！赶紧穿鞋！小姐，小姐，哎，快！哎，爷。我不嫌弃，你不吓死我！这样子。拉着东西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有个小孩子，一个孩子，一个父亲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呀，小孩冲跑了，人冲跑了。正大东门真的是海啊！我操，真的他妈是海呀！那个车飘起来了，我操！见过这架势吗？我操！吓死！我现在手都是抖的。还有个女的在里边已经不见了，这个男的下去转了一圈，没有找到人。哎呦，抖死了！我们现在困在地铁里边了，那水已经很深了，我们地铁里边已经到腰了。大家能看到朋友圈的话，帮我们报个顶。我们在沙口路，我们离沙口路很近，沙口路地铁口5号线，希望大家帮我看一下，转发一下。